今天给老铁们更新一个 iPhone 手机，双安机是如何激活的。来，今天教老铁们如何操作。第一步，咱们摁一下 Home 键啊。如果说是苹果叉以上的，往上推一下就行了。然后这一步咱们点中文，这一步咱们点中国，然后等待验证国家设置。OK， 验证成功，咱们点手动设置，然后点下一步，点这一步连上 WiFi 啊，然后直接点下一步，稍后识别指纹。现在不使用指纹，不使用屏幕密码，稍后使用屏幕密码，不使用设为不转换啊，与数据直接激活啊，同意，同意，继续，继续使用，继续，第一个与 APP 啊交出，同意，继续，下一步 OK， 完美激活，学会老铁们双击。